好，欢迎大家收看本期的环球音乐梦想，我是 Sarah。 那么今天呢，给观众们带来一位非常亮眼的美女，那就是我们环球东方卫视的主持人也是主播，那就是佳佳。 Hello， 大家好，我是佳佳。哎，今天呢，我们做的这期节目很有意思，因为我们觉得说，哎，很多人都觉得主播、主持人都很漂亮，那很多人都很关心说，哎，这些主播跟主持人到底他们的习惯或者 taste 会不会跟普通人不太一样呢？那所以今天我特地把你请过来，想看一下，哎，主播一般都爱听什么样的歌？什么流行听什么？什么流行听？对，还是跟正常人一样，一模一样，对，对，不会因为是主持人或主播就不太一样。没有，没有，像小苹果这些民族风我都会听，你都会听这种歌，你也会听，对，会听。哦，原来我一直以为就是主持人或主播，因为你们看起来都很漂亮，然后又很你也很漂亮，谢谢。然后觉得说，哎，你们应该是听很多很高雅的，就是啊那种 opera 那种吗？对对对对，我没有想到你会听说小苹果这种，我没有想到。对，那些都会听啊，但是最近听的比较多的话是 JJ 的歌。JJ 的歌，对，我一直挺喜欢 JJ 的。哎，那等一下你一定要给我们介绍一下，因为我看你给我提供的就是歌曲的那个名录里面，好像第一首歌就是 JJ 的歌。哦，对对，第一首就是他的歌。但是我有个问题想问你，因为既然你是我们环球东方的主持人，那我想问一下，你有主持哪一些节目？你是说从之前到现在？对，之前主持了《时尚工坊》，是一个美食类的节目，带大家有去很多好吃的好玩的地方，来给你们看。然后现在是在主持《环球东方新闻》，对，每天礼拜四，每周四晚上7点档的《环球东方新闻》，一定要收看哦。不过我觉得我还蛮惊讶，因为你主持美食节目，会不会就是每天都吃好吃的东西？但是我觉得你身材还保持有吗？脸还这么小？哦，就是，没有没有没有，是有秘诀吗？我其实胖了很多，真的胖了很多。是因为做美食节目的原因吗？对，有这个原因，因为吃太多好吃的东西了。然后，而且你也知道，之前不是天气比较冷嘛，有点冬天，然后就是要储存热量嘛，然后就吃的特别多，所以就一下子就胖了，大概有10磅的样子，我觉得。一个冬天能胖10磅呢？那这么夸张吗？有有有，所以原来当美食主持人也是要付出代价的，是很拼命的，原来做每一行都是不容易的。对，那你会有很大压力，就是觉得说，哎，因为你要就是经常上镜，所以做美食节目就你既要工作做好，要保持你的身材，会很辛苦，要运动。其实一直有健身卡买着，但是真的很懒去，而且就是属于那种一直给自己找借口说，哎呀，今天不想去了，就一直会给自己找借口，你知道吗？就说，哎呀，不去了吧，这么天这么冷，对不对？然后呀，又没有下雨，就会那样。但是我的妈妈呢，是一个非常热爱运动的一个辣妈，可以这样说，她一直会就是督促我，然后会拉着我去健身房。对，哎，你还让我蛮惊讶的，因为我一直觉得说主持人应该就是你既然都说你已经胖，你应该就很坚持，我没有想到你也会有懒惰的，会有会有不想要运动，会有会有，的确会有。哇，都是人，真的都是人，没办法。那好，那我们接下来说一下这个漂亮的美女主播佳佳，她刚刚跟我们提到她很喜欢 JJ 的歌，那今天为大家准备的呢，第一首她觉得很好听的一首歌，让你来介绍一下叫什么。第一首叫做手心的蔷薇，是 JJ 跟邓紫棋，都是两个我非常喜欢的歌手啊，一起录制的一首歌。他其实这首歌呢是收录在杰杰的2014年12月7日，我想应该是那个时候发行的一张专辑里面。然后呢，他是也算是主打歌了。而且为什么我很喜欢这首歌，是因为觉得说，你像一般的歌都是男女合唱嘛，都会讲说是爱情方面的一些歌，对不对？可他这首歌不是，他反而是讲那个男女之间的友情知己方面的一些歌，就是比如说两个人就是倾心相惜啊，然后会觉得说因为听说 JJ 他是一个很好的聆听者，所以说他在做这首歌的时候就会想说，他很多身边的女生朋友都会找他来诉说自己感情方面的问题，然后他给他灵感，然后去创作这首歌。那好，让我们来赶紧先听一下 JJ 跟邓紫棋的这首歌。你眼眶超载的眼泪，这
整个是绝望和心碎。我可以看见你忍住伤悲，那一双爱笑眼睛不适合皱眉。你目光独有的温暖，是不会熄灭的明天。我可以感觉你没有说出口的安慰，远比我失去的更加珍贵。手心的蔷薇，自伤而不自觉，你值得被疼爱，你懂我的期待，绚烂后枯萎，经过几个月却有你在。你埋藏的蔷薇，你动人的香味，是最好的你陪我盼望接受世界不完美，另一面多美。只吻写下所有遇见，你留着心碎那一页，骄傲的展现像汹涌的海水。我学着一个人存在， I'm here， 晚上的你叫你孤单，你给的力量让我在夜里安心入睡，就算没有人心疼你的泪。手心的蔷薇，JJ， 你还很喜欢邓紫棋，没错，对，因为我好喜欢她，我想听一下，说你为什么喜欢邓紫棋？哇，我觉得邓紫棋还蛮多人喜欢的，现在特别是她上了之前的一档综艺节目之后就火起来，很火很火嘛。我觉得我喜欢她是因为我觉得我如果关注她的微博和 Instagram， 我觉得都非常的正能量，给人一种，而且她年纪轻轻又会写歌，又会就是会创作啊，又会写歌词什么的，就唱得很好听，所以我觉得这是她非常厉害的一个地方。对，真的，我发现就说到邓紫棋啊，因为前一段时间我们公司在面试很多主持人，很多人要来就是做主持人，当时问到他们就说，哎，
就是在就娱乐圈或者就是音乐里面，你觉得你最欣赏或者你最喜欢的哪一个歌手？我真的，我面试当时我有一起参加主持人的面试，大部分人都会说，哎，我最喜欢的歌手都会想说，哎，应该是邓紫棋。就是就像你说的，好像自从那档综艺节目以后，立刻就觉得她特别的火。对对对，就觉得，而且她也是挺有阳光的一个女孩子，年纪小小的也很阳光。对啊，觉得她就是又很可爱，但是又可以很撒气。对，还有一种就是我发现她对她的自身要求很高，因为她也是一个很爱吃的人，你知道吗？可是她就是能够坚持去运动，能够控制自己。对对对，而且她就是对很能克制自己，哪怕就是说很爱吃，可是因为会发胖，她会想说，哎呀，我要克制自己。但是如果她一旦吃了那个，她会想办法去把它弥补回来，那就是靠健身。我觉得这个真的要对这个要向他学习，对，真的是女人的楷模。因为我觉得真的太难了，对我来讲，我觉得哎，吃了我就觉得很开心了，然后你如果说吃到就开心，但是说动的时候觉得好痛苦，好痛苦。对，没错，好多人都是有这种，应该是女人的天敌吧。就是原来主播跟我们是一样的人，一模一样。对，那除了邓紫棋，你觉得你还有没有哪一位就是艺人啊，或者说是歌手，你特别欣赏？接下来的话，我觉得我很喜欢萧亚轩。哎，为什么喜欢萧亚轩？我觉得萧亚轩的歌很特别，很特别。就对我来讲，我觉得很特别。我觉得他的歌就是很有 feeling 在里面，很有感情在里面。就我觉得能够跟我联系在一起的一种感觉。那你觉得你有没有特别的想要向观众们推荐？你觉得萧亚轩一首你觉得很好听啊？有一首歌我是一直会就是连续播放的，叫对单曲循环，叫《突然想起你》。那让我们来先听一下这首《突然想起你》，然后我们再来说说看主播最喜欢的这首萧亚轩的歌。会觉得哎，他很多感情在里面，然后你又特别的向观众们推荐了这首歌，所以你能跟我们说一下就是你为什么特别喜欢吗？这首歌其实听起来很有味道，蛮悲伤的一首歌，可以这样说。对，但是你又从那个悲伤里面能感觉得到，你怎么说呢，又感觉到自己又很欣赏这种悲伤的感觉，就是感觉说你听了之后会不再悲伤，就明明你很悲伤，但你听这首悲伤的歌之后你会不再悲伤。就是你觉得它这种会给人一种治愈的感觉。 对，有治愈系的感觉，没错，所以我很喜欢他这首歌。不过萧亚轩其实也算是很多人很喜欢的歌手。 对，也算是。你提到他的时候我觉得哎，我还蛮同意的，因为我觉得还蛮喜欢他。因为其实除了萧亚轩的话，我觉得像大家都很喜欢的歌手，那比如说像王菲，其实很多人一提到说哎，我喜欢的歌手，也是觉得哎，问到很多人大家都会说哎，王菲。对，可是觉得为什么她会有那么大的魅力呢？你觉得王菲首先你也知道她声线特别的特别，就是听她的声音哦，就你一点都感觉不出，就感觉她很甜美，但是她那个声线就别人而且都模仿不过来，
而且我觉得不管王菲她是在什么年纪或者怎么样，可是她那个声线永远都是那么的甜美清新和亮丽。真的我觉得她声音有的时候还会有一种很空灵的感觉。对，没错，就是让人家都也很难模仿啦。是的，所以她特别的厉害。对，而且我觉得她后来就是因为有就是说皈依佛门之类，还有唱很多就是跟宗教方面有关的歌，唱出来就觉得更加有很对。而且你有没有觉得就是听了他的歌之后你那个心啊，可能因为他的声音会把你的心灵抚平了那一种有那种感觉。对，没错。像最近我不知道你有没有看一部电影呢？我知道你说的那个电影你知道是哪一部吗？对那部电影就叫《匆匆那年》。真的，当时是他当时出来以后觉得哇，其实我当时对电影当时有看过小说，我是觉得哎，小说当时看觉得哎，又是一部好看的，就是青春系列的小说被拍成电影了。对。但其实当时还有很吸引我想看这部电影，也是因为有王菲就是唱这首唱歌在里面。没错，那首歌真的是特别的好听。所以让我们来赶紧先听一下王菲的这首《匆匆那年》。匆匆那年，我们究竟说了几遍再见之后再拖延？可惜谁有没有爱过，不是一张激情上面的雄辩。匆匆那年，我们一时匆忙撂下难以承受的诺言，只有等别人兑现。不怪那吻痕还没积累成茧，匆促刻下永远一起那样美丽的谣言。如果过去还值得眷恋，别太快冰释前嫌。谁甘心就这样彼此无挂也无牵？我们要互相亏欠，要不然平衡怀念。有个事情我觉得特别的奇怪，就是王菲就像你说的，无论什么时候，真的我觉得她有的时候她能成为一个经典跟一个传奇也是有原因的。就好像她现在已经不能说她很老了，但她确实已经上年纪了，但是当她在唱这种青春系列的这种歌曲的时候，我根本不会想到就是她原来是一个年纪已经就是像我们妈妈的那种年纪差不多、就是因为她的声线很特别，而且她唱这种像青春型的歌反而还能很勾起我们一些像初中时候啊，这种小时候，比如我不知道观众朋友有没有那种对很美好那种初恋的回忆这种之类的。对，有哎、欸、有哎、欸、是吧。但是其实王菲呢，那算是很大众的歌手，大家都会喜欢，人人都爱的。对对。那你觉得就是有的时候会不会觉得跟爸爸妈妈一起，其实我跟我爸妈一起讨论，如果讨论下去他们一定就不会理我，但王菲可能还有是哦。我说到这个的确有这种经历，比如说你跟长辈一起坐在车里面，我觉得就会那个收音机那一块啊，就经常是那个据理力争要战争的地方。我要听我想听那个，我不想听你们那种。对，没错，对，没错。就是而且有的时候像我的长辈们啊，像爸爸妈妈们会就觉得说，哎呀你放的歌好吵，我能不能轻一点，那种优美一点柔和一点的歌啊。真的，就比如说我妈就觉得就很烦躁，尤其是我妈快更年期觉得说，她就讲说真的我听了这些歌我觉得很头疼你知道吗？所以为了安抚我妈的情绪，然后又为了能够稍微让我自己受得了一点，通常都会选一个歌手。我觉得你应该是懂我说的哪个歌手，因为我觉得很多人都是觉得那个人就是爸爸妈妈也能接受，但是我们也可以接受他的歌。没错，那就是邓丽君小姐。
真的。对，而且今年正好是他设施20周年的纪念日，就是纪念的这一年20周年嘛，也算是一个蛮大的一周年。然后我觉得，其实我个人来讲呢，从小就蛮爱听邓丽君的歌的，因为长辈们都很爱听她的歌，对，就从小就听她的歌长大的，可以这样说。所以而且觉得她的歌真的是很好听，我觉得不分老少，都老少皆宜这个样子。真的，就她声音是那种很甜美，觉得哎听完也会觉得好舒服的那种感觉，你不会有那种就像你说萧亚轩有的歌听完以后觉得哎呀好悲伤啊，或者说好有那种感觉在里面，但他的歌就是一种给人很放松的感觉，对，就是听完以后觉得哦好舒服好轻快，没错，而且就是也不用担心跟爸爸妈妈还有长辈们争那个收音机那一部分了。真的，我觉得这个是很夸张，所以唯一能够安抚我妈的人其实就是邓丽君，是能够抚平她更年期那种烦躁的，多放放她的 CD 啊。对，真的。那不过话说到这里呢，那么我们本期的环球音乐梦想就要接近尾声了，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也感谢美女佳佳的到来，那么非常感谢大家，祝大家有个愉快的周末，大家再见，拜拜。的滋润，我的生命将会失去意义。